我觉得用下一次抖音，下一次抖音。晚上好，小 K 了。终于拍好了，我只拍了半小时，棒！我切一下。好热哦，其实穿这样真的好热哦，这样穿真的好热。啊，听歌听歌听歌，听那么兴奋？没有很热吧？没有很兴奋吧？你没说。才子不透气，不知道。可是我就想这样穿。我刚才拍抖音啊，所以就穿好看一点。才练了一小时，就是要让你们看不到这一个。我刚刚说什么？我忘记我刚刚讲的。有电风扇朝着我脚吹啊！就是要让你们看不到，然后就觉得后悔。我今天难得穿那么好看，难得吧？然后难得把眼睛画那么大，我这眼睛的画超大哎、欸！因为直播上会看起来，直播上看起来还好，但是其实现实看起来超级
超级恶心，超级大那一种。大到底想戳一下怎样？谢谢虾虾。你们想要看什么主题的照片啊？妈妈说想要帮我拍。眼睛看起来真的很大，就卧蚕，卧蚕画很亮啊，然后画很下去的话就会很大。嗨嗨。对啊，你们想要看什么主题？像上次他不是帮肉肉拍那个万圣节？双马尾是主题吗？不是，谢谢。什么主题都好，他就叫我想啊。我有说下个节气那就圣诞节啊，他就说不一定要圣诞节啊，也可以别的。包头，哎、欸，你们就是，我不是说我是青善社的嘛，然后就会穿旗袍的时候，他们就规定要绑包头。然后前几天我们在练习怎么绑包头，然后绑起来，我们班导是雇那个社团的，就刚好是我们社团，然后他还看不下去别人帮我。就是别人不会绑我的马尾，他还帮我绑马尾。我们班导通常都是很不想要理我们的那一种，然后绑完之后就整个盘上去嘛，连这个须须都要盘上去哦，就是旁边那个角角。然后他就说，他在门口，我在就是教室不是有前门跟后门，我在靠近，我是后门的最里面，反正就是跟前门是一个斜对角的状态。然后我们班导就跟其中一个学姐说。青善，反正就是他就跟学姐说，我觉得林佳妮长得很像一卡通人物。然后那个学姐说，林佳妮是谁？我就说怎么了吗？然后他就说，我们班长就说，我觉得你长得很像一个卡通人物。然后我就说像包子对不对？他说对，超像包子的，因为我脸很圆，很肉。然后我就。老师，我前几天才刚说我长得像，越来越像一颗包子。所以你们想要看什么主题啊？这不是重点。笑死一，哎，什么啊？什么月亮？我扁你们呢、哦？制服我就没有制服啊，刚才说泳衣算了，直接被出镜，所以表示平时修很大，没有，不好意思，因为有这个鬓角，这个有没有这个差很多吧？包子你是包瘦肉还是包肥肉？嗯，都有，可以，阿 K 打出镜，重新跑，不行啊。好吃的包子，永义母汤，会直接先被出镜，直接妮先出镜。快点啦、啊！我很认真在问呢、欸，你们想看什么？不然我平常不会拍，不会想拍这种的。哇，那一个睫毛掉下来。根本不可能，对啊，但不可能啊！制服，要蒸多久才可以吃？多久都不能吃？毛毛可以用出来就可以，
寺庙可以吃什么东西？还有那个阿当哦，看到我只是这样子，然后他就说面包超泥，什么意思？阿当你什么意思？外放也好大，就是故意让你们放很大，可以可爱、性感、帅气，帅气弄出来有点难。七七四十九天，七七五十八天。你们先选性感还是帅气？面包超人卷，傻眼，帅气派出来吗？我怕这是刁难，是刁难你们家刘雨琦。看来说话小心一点，没关系，云南海巡，每天都有看好不好？真可爱。傲娇，傲娇算一个风格，就是很漂亮。其实这件是我妈的。对啊，我亲妈妈的，亲生妈妈的亲娘。亲娘，不然我们谈。可是可爱的有什么啊？有什么可以拍啊？以前这样没有啊，这是他现在的衣服哎，但是我觉得他，我在想他怎么穿得下呢？我的衣服其实裙子太小。谢小板神经病要不要？好痛！众所皆知，你有两个妈妈。不然嘞，所以他出镜，他都还没讲任何一句话就出镜。白雪球，我不要。马上出镜他，在想今天还要干嘛？我想给我原本想说拍，就是我就拍抖音，然后让你们看第二视角到底长怎样。傲娇主题嘛，可以。我都忘记我在热这个。等一下，我烫一下睫毛。什么月球表面啊？你是不是欠打？哈！我要先打电话叫妈妈。马上进来直播间出镜，K
刻板印象也太重。傲娇，傲娇有什么啊？傲娇不就猫咪吗？猫咪主题。你就欠打。你可以用 Ben， 我们来拍，来给你们看什么叫做拍抖音的第二视角。不好，这现在也不知道做什么。傲娇，可是猫咪要怎么这么掩饰啊？会不会他一听到猫咪，他说不准打我啊？这是我原本旧的脚架。还好最近整理的桌子，不然桌子真的超乱。会霸凌我吗？我们来挑歌。对啊，可是我刚刚其实已经拍完了，我刚刚不就说，我刚刚是拍这首，很可爱一首，下一次会发。啊，又痛。去骑车回家，好。一开始没看到。这是什么？想拍那个，我忘记是什么东西。俺に語ると思うなよ。暗い。猫たち。俺に語ると思う。I wake up and this video has blown up. I will post a video of myself doing the chica dance. 我不要跳舞，我全部都拍跳舞。怎么穿那么美？我想拍那个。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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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那个什么是 M to the B。但我现在不知道在哪里。这太难了，怎么差那么远？跟你讲，这怎么去拍？这个很早就有人拍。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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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啊！你讲这话，看某人怎么编你，怎么出镜，让你直接看不到他的直播，让看不到你的，看不到他的 IG。How to give a news？ 嗯，那没有好拍的。白黑你们没不由太跳太我是有什么毛病，泰国螃蟹舞我不要，我跳过，我同学说我很像白痴。妈妈的很多白痴，跳过什么？想看什么？不想看什么？哪个舞蹈啊？我怎么？哪个舞蹈？我不要。
我才不要嘞、欸，我才不要，然后过几天就看到这样。闹闹，我在挑歌，你们有没有想看什么？哦哦，就是想拍这个，可是晨晨拍嘞，但我还是要拍，嗯，我还是想要拍。啊！事故，它掉下去了。我的手还关到我的手机充电器。好，给你们看。什么叫第二视角？已经超蠢，而且我还会放慢拍，因为太快了。是的、啊，那、啊、这好啊，喜欢你你就抽到你，还是好啊，喜欢你就抽到你你啊，还是好啊，喜欢你就抽到你你，是哪一种口气？就觉得第二视角很白痴，会死的那一种。你一说好啊，喜欢你就撞你啊的那一种吗？我今天还想跟他讲电话、哦，但是我怕打扰到他。其实我们平常 有时候会讲电话，因为我问题太多了。问题小孩，又抽不到，但瞬间换到三张，棒哦，下下棒。为什么是对不到的脸？对，错词了。哎呀，问题开头。OK。翻四次，真假的？为什么我的荧幕不会动？哦，这样会动了，笨蛋！眼睛好灵活，我很喜欢往旁边看，往旁边看不觉得眼睛感觉比较大吗？
意外比较多的关系吧。好啊、哦。想关灯牌，脸小的是脸小，但是看起来很肉，就没有那么小。像过动鹅欸，拍起来像过动鹅。哦，也买比较多，对啊。你知道一个抖音要重拍超久，这是日常。开始呛，没有没有，我要给姐姐的是另外一个，就是我刚一开始说我在拍的那个，就是我要教的。嗯，怎么样才能让你们看到我在干嘛呢？我拿个镜子让你们看到我怎么拍。对啊，其实上次我有教一个，但是要上一次的也没有上传，算了，想说就算了，那个都过那么久，算我觉得我调得很好，好亮啊！你们直接看不到我在干嘛。哦，这样，但我感觉给你们打光而已，看超亮，超亮的。好亮，晚上灯。灯好，再见。表情包，我其实会单边挑眉。我直接没对到欸，都那么慢了还对不到，是啥回？
棒。我还是没有拍好，因为我忘记看镜头。来，给你们看第二视角。我还是没对到，哈哈哈，好累的感觉。其实拍抖音真的很累，而且要拍得很好看的那种。我在演这个动作，炸厨房是怎样？好了，草稿草稿，不管他的。We don't sleep at night. 杰哥，新的超可爱。煮乌龙面吃。乌龙面，好久没吃乌龙面。美国人跳舞真的超好看，就是外国人，外国人跳舞真的超好看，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一直想看下去。因为他们会自动放慢。学。No, my son is no, my number is no. You need to let it go. No, no, no. All my ladies, listen up. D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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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un. Make me your hunter. Make me your make me your hunter. 偏偏截到撇眼嘛，障眼眼，然后出去。跌跌撞撞奔向你，只为家里笑声能再多一点。我在过，我最近在看，看那个什么 ，Hello， 拜拜，我是鬼妈妈。靠谁啊？拍完了吗？我懒得拍了，又拍了也没用。Hello， 拜拜，我是鬼妈妈。它是一个蛮酷的想法。蛮酷的，就是一部韩剧。对，它是一部韩剧。对，我觉得还不错看啦，我觉得啦。
这条这段。那盖子有真假的？你妈会跳？你妈会？你妈会看？其实我在跳副歌。你说这一团的一个很久的成员吗？好累啊！哪团的歌 ？Dream Note， 他叫 Hakuna Matata， 这首歌就叫 Hakuna Matata。Hakuna Matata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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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 要抗议死鬼，小魔鬼，看我会跳什么？其实我不跳 Fancy， 但是我想跳。不是狮子王，他去哪了？他没有了，变坏、欸。哟，看那首，还是一首蛮可爱的歌。这个我就比较会跳，我真的是闲闲没事干嘞、欸。等一下，我会叫妈妈。新歌 我没有，我是大概知道。我要说好烂，然后他说你们给的好烂，哈哈，笑死。
科里猫咪，不知道。比如说你们想要傲娇或是制服，那他就说好烂，哈哈哈，我就哈哈哈。七七不能这样，他可能也不想要我这样拍吧。哒哒哒哒哒哒不。让我看我看我愿意。他就叫我选啊。我不可以每件事都丢给他，我每次都每次吃饭他就。就说你想，都我每次都说他，他每次都叫我想，然后每次都想不出来，然后最后都变他想。我现在什么事情都丢给他，我觉得他会觉得我们悲哀。公主，Are we so hot? So pretty girl, we're in danger. Are we so hot? 这是我前天学的，学那一天。Hey, pretty girl, fire, yeah, yeah. 这是什么歌？我还是不会跳那个，小啊小的，是我刚说什么？我播这个不能播。我发现我打开我的 YouTube， 然后中午吃饭会看影片，我还在看 LNG， 吃饭配干话。什么打你呀、啊？然后拜拜哦。好，先跪不下去。哎，好久没有跳。这首表演过了，哦，我又跳错歌。因为之前还没有在听 TP 的时候，他就没事了，然后就会跳韩舞。
有忘记点笑。我第一首学的是 GFRIEND 的歌，难怪我现在那么喜欢 GFRIEND。 然后 GFRIEND 他出道跟我只差一，跟我身差一岁。绞杀嘛，我直接把死皮撕掉了。太小了吧你。会不会有人
你没有男朋友。很怕我妈，很怕妈突然进来，那我就尴尬。好热哦，真的最近好热。太小了，画面太小了。내가너무예쁘죠난내모나라이쁘죠어깨가크이사도까오绝对不要加进来，谁敢传讯息加进来，就完蛋了。扁他，我就扁那个假的人。他只要有空的话回我信息就快。这里好难念。五万好贵。爸爸的臀爸爸妈妈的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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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快的，一条虫，人好。那好还是全马。好难哦这一段。好热哦，现在喷汗嘞，怎么样？应该是。
踩到自己袜子。我要转出去了，我就想说公主风，他就说公主病吗？准备不是要对啊？我最近很忙，忙到都没办法关注他们。他们连上一单我都还没听，不是上一单，上上单。真的好难。哎呦喂！哎呦喂！我家包办动物，这怎么会讲话都有那么强？哦，我也忘记了。很好，你敢。懂。你看，你看，你去恁妈妈的房间。我有关开吗？你有开吗？开了。你伫关伫个内底。妈妈，可是我进去看的时候还没有，妈妈说，就因为我跟我妈借这件衣服，然后我去关门的时候，我没有注意到床上，因为我妈的床的棉被是咖啡色，有点毛毯是咖啡色，
然后弟弟每次只要躺在上面都会看不到他，然后大家都会找很久。然后呢，我刚刚就进去，然后关门的时候没有注意看，结果呢，妈妈说：“你知道你把狗关里面吗？”就，哦哦。是跳反面，为什么？还是这个是反面？哦，第二段。二代团，二代团是哪？什么意思？去抱弟弟。不太会。我刚就说宝贝弟弟，然后他就直接钻到我那个胸里怀里撒娇。对不起，我等一下给你吃肉肉好不好？等一下给你吃肉肉好不好？我再给你吃肉肉。我等一下给你吃肉肉，可以吗？给你道歉，好吗？好吗？这首歌超难。好啦，有点像这样。田中道义王。看到吗？在奶奶。妈妈没事嘛，姐姐对不起你嘛，对不起嘛。怕黑吗？怕，但是现在有灯，有灯就还好。你要撒娇，你去。哪有？没有无视，我是赶着要开播。对不起嘛。没有啊，我说有灯就不会。对不起嘛，姐姐去拿肉肉，等我，照顾好他。
他。哪位？对。不是啊。右手。换手。换手。好棒 ，OK。好棒啊！等等。好。好棒啊！我怕他吃到整个床上都是，他流口水。我知道，你丢在我床上干嘛？然后都是指甲骨的味道。那是指甲刀味道。加。哎，加不加吧？嗯。丢在沙发上。他打超快，打，我操！插过来那种，他只要很想要吃，他就会这样。他吃东西很疗愈。快吃啦。弟弟最可爱了。马脚去网络上找，好哦。妈说就是叫我自己去找网络上的图，看我想要拍什么样子的。我哪知道？欸，不然你们也帮忙找，然后你们觉得你们想要的，然后就传到我的视讯那里。就是找想要的风格，你们也可以找一下想要什么风格，然后可以传给我。这样子我就不用想了。方便。너에게돌아줄까我忘记关声音。我念板龙洛丽塔，应该不太行。对，间接被呛，没关系，我不会说是你们说的，反正他知道我的眼光没有到很高，他没得说，算了，我帮你拍照就好了。我的床，我的棉被都是他的口水。你为什么不用手手抓？那时候就一定要摇一摇，然后吐出来，然后再吐那小根出来，然后再丢，再摇一摇嘴巴，然后再摇那一根小根，再把那根小根的分尸了之后再，不是主播床吗？哇哦！不会建议，过得清醒是啦，但上面。缠了一堆口水，因为他是一个很会掉东西的人。他们两只吃东西都一定要
他们吃东西都一定要在沙发上，然后床上啊，放在地板，他们就被送，就不吃。多难养，多难养，都是香的，没有比猫狗的臭了。就那只上次那只小黑柴啊，不知道有没有看到，他的口水真的超级臭，因为我阿姨说他晕车，然后吐了，结果把他。Morgan 把自己的吐吃进去，我就 ，Oh my god， 被宠坏了。哎，吃的好干净哦，宝贝，你好棒哦！嗯，吃饱睡觉了，睡觉晚安。哦，我还记得之前我们第一次发现 Coco 会找床在，哎，会找弟弟。就会找东西的时候是有一次国中还在旧家，那时候还没搬来这边，然后我还是想说弟弟怎么起床，他起床之后弟弟就找不到了，然后我已经出去上课，所以他也没办法就是问我说弟弟在哪里，因为我也只会说我不知道啊，然后后来我阿姨就说弟弟嘞，然后 Coco就跑去厨房，因为厨房门我们通常会关着，之前旧家我们通常会关着，然后他就跑去厨房，然后阿姨打开厨房门，就发现弟弟就在厨房里面，然后阿姨就说，哎，我阿姨因为家里会装监视器看狗在干嘛，看我们家狗在干嘛，然后我阿姨就看监视器想说狗怎么跑去那边，就发现是我拿餐袋拿完之后，我就直接就是拿完餐袋之后，他又很爱跟着我嘛，拿完餐袋我就这样，我就很顺势关门，他就被关在里面，他就被我关在里面了，挤到什么？Come on, baby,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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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他现在聪明到啊，就他不只会帮人家捡拿鞋子，就是他不管，就是只要你脚上你的脚没有在拖鞋上面，然后拖鞋不是就放着嘛，你只要放着，他可以咬得到的，他就会咬去给没有鞋子的人。对，不然就是你要说 Coco 鞋鞋嘞，他就去帮你找鞋子，如果找不到，他就会跑回来，然后这样看着你，然后。他现在进化到我阿姨会说 Coco 衣服就是我阿姨的睡衣，然后有一次我阿姨就想说他怎么进去那么久都没有咬他的睡衣出来，然后可是这个是我们没有训练他的，都是他自己会的，他真的超聪明，反正就是我阿姨就想说怎么进去那么久都没有出来，就发现床上的全部都是外出的衣服不是睡衣，他就不咬了，他超聪明耶。所以都要狗口水，他们会比较常换啊，一定会比较常换，毕竟跟狗睡在一起。阿库纳，哒哒哒哒哒哒不。嗯哼哼哼哼哼哼。我还觉得这个 Coco 真的超聪明，不知道为什么。我准备要下播了，其实我播到十点而已。啊哈哈，什么好圆，人好。叫一下橘子，你是我家的猫吗？日常超播，每天都想超播，哪有一次不超播的？超播都上次超播到快要12点吧。超凶！
第十一名酒店，第十名奈奈，第八名柠檬，第七名，我直接跳过第九名也白错，重念，我数学问题。第十一名酒店，第十名奈奈，第九名柠檬，第八名灯豪，第七名小易，第六名艾文，第五名阿 K 啦，第四名朱里恩，第三名饭团，饭团哎，第二名若日一笑笑，哎呦挤上来喽，第一名夏夏，猜猜，你吃，你吃跟吃不会分吗？跟我一样吗？虽然我是讲话。Come on, come on, come on, baby。吃饱就睡，要吃饱再睡觉。截图一下，给你们截图个30秒。这个我看到你们发那种很没有了，给你们截图时间，结果还截到丑照，或者是不知道该怎么办，该怎么办？还行，然后这边比赞，然后你们自己猜，对，这个我。在放赖哎 ，Hello， 一定是别人存你的，然后传上去。抬头就，啊？哒哒哒，都闭眼，有那么惨吗？我刚刚不是一直张开眼睛吗？人好，人好，就是我要揍人好，我要揍死你！你们看我急吗？九，不要，然后只要比爱心，我就叫妈妈比赞。七，六，五，四。三、二、一，对不到焦。这只手机有对过焦吗？没有，给你们看我的鹰眼。你真举是吗？才不是嘞！22号你。没关系，你付钱了，超坏，超坏，抢钱！零，拜拜各位，记得帮我找一下照片风格。
惯用，惯用。惯用，又又又又，咚咚哒，咚咚咚咚哒。惯要进来，现在才进来，我都要关播了。下次可以早点哦。是上次那个惯用对吧？主菜很强那个，嗯，我懂。虽然我当时没有那么强，完蛋了，我平常二行二。坏的言行举止都要被发现。要要然后穿那么好看在那边。Come on, come on, come on, baby. Come on, come on, come on, baby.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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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哒哒哒哒哒，哈库纳，哇哒哒哒哒哒不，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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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人好掰呀，真好，在你的煎熬里，不要给我出来。后面是馒头吗？不是，是这个吗？是娃娃，我床上很多娃娃。Are we so hot? 妈妈，我要跟妈妈讲说人好欺负我，你看人好，人好。穿着件衣服啦，那边。女孩最后一步。女孩最后一步，舞曲的好舒服，哎，好漂亮啊！谢谢你，巴吉斯。被他们说的那么刻骨，可是我念完榜了。女孩最后一步，一生梦结束，转眼醒来，我才懂森林舞。你坚持就像是一只独蜘蛛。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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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零个了，拜拜。啊，好好看啊！谢谢泥巴技师。我看一下，泥巴技师现在变第五名。哎，到底几名呢？不知道。该不会要加入脱台前？我一直都是啊，重念，下次念，妈妈，弟弟，爸爸，爸爸，说拜拜，主播，真正主播来了，说拜拜，说拜拜，拜拜，拜拜。我还说每次抱他都要出租费。OK， 我出租费就是让他睡我的床，然后我自己没位置睡这样。晚安，亲一个，跟大家亲一个，哎哎，跟大家亲一个，哇。好了，好重，哇，好热哦，我死亡了。一零四，拜拜。
拜拜。